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不知道有没有喜欢音乐剧的朋友呢？音乐剧以叙述为主的戏剧表演，再加上优美通俗的人声歌唱和多样化的舞蹈形体动作的现代艺术舞台表演形式，属于一项小众文化。近几年呢，在一定宣传的推广下，已经吸引了新的一波音乐剧喜爱者和观众。3月2号呢，一档有关音乐剧的综艺《爱乐之都》宣布定档了。3月12号起呢，每周六晚的8点半，大家就可以和各位选手见面了，就可以一起感受音乐剧文化了。官宣了32位选手。据了解呢，著名音乐家演员阿云嘎会在这档节目中担任导师。不仅如此，随想在32位选手名单当中呢，看到了一些熟悉的名字，大家的看头来了。不知道有没有人和随想我一样，是看了音乐综艺深入人心之后，才知道了了解了音乐剧歌剧，才对美声唱法有了一定的改观。如果大家和随想一样的话呢，那么在看到选手名单的时候，大家的反应啊，应该是和随想我一样的吧。32位参加节目录制的选手名字，节目组呢是按照选手名字拼音的顺序安排的，所以呢，随想第一个想到的名字是曹阳。曹阳呢并没有参加过深入人心，随想是在看谁是宝藏歌手的时候认识的，原本以为呢他就是一名流行音乐的歌手，但是在宝藏歌手的舞台上，他说自己是音乐剧演员。曹阳不仅是中国好声音2020的学员，同时呢也在音乐剧《不能说的秘密》中饰演叶湘伦。此次参演了音乐剧的综艺呢，随想还是挺期待的。不过呢，最让随想感到惊喜和开心的是，看到了方书倩、鞠红川、南风、郑其元这几个人的名字。1975组合的方书倩、全能百搭的鞠红川、让我们一起加油好吗的南风，这三位呢是参加了深入人心第一季，郑其元呢则是第二季的参赛选手。深入人心呢应该是很多人心中的音乐综艺类的天花板吧。没有淘汰，没有刻意的冲撞类的剪辑，只有音乐和选手们的友爱互动，优质的内容，良好的氛围，让观众朋友们对这档综艺的热爱出乎了所有人的意料。如今《爱乐之都》呢，这档节目集结了部分原深入人心的选手，可以说是惊喜连连，十分期待了。除此之外呢，还有火箭少女101的成员李子婷和演员汪卓成。节目阵容呢还是不错的，就是不知道节目会以什么样的方式呈现出来。不过呢，节目的定位是音乐剧形式的竞演节目，节目选手呢将在多个赛段中进行激烈的竞演，以唱跳演的方式争夺音乐剧之王。虽说有了竞争，节目会变得刺激好看，同时充满悬念，吸引观众观看，但是随想啊是真的看不得优秀且喜欢的选手面临淘汰的画面，所以啊还是希望节目组好好用心节目，让音乐剧向更多人的普及，让更多的人爱上音乐剧。